刚出生的幼鸟还没有学会飞行，就必须从100米高的悬崖上跳下来。面对这样的天崩开局，幼鸟们活下来的几率又有多大呢？白颊黑雁通常会将巢穴建在悬崖之上，这种极端的隔离是避免幼崽被捕食者攻击的唯一方法，但这是有代价的。悬崖上面虽然很安全，但食物却很匮乏，几只幼崽越来越饿。白颊黑雁主要以青草或水生植物为食，所以它们必须到悬崖下面去觅食。然而在刚出生的前2个月，白颊黑雁幼崽还不会飞行，它们只能从40多层楼高的悬崖上跳下去。白颊黑雁的父母也是这样过来的，它们是幼鸟能存活的证明。为了给它们做示范，白颊黑雁的妈妈率先飞了出去。本能促使它们跟随妈妈的脚步。第一只幼鸟鼓起勇气纵身一跃，它在空中展开自己的身体，拍打着还未长成的小翅膀，来减缓下降的速度和无法躲避的撞击。如果是肚子先着地，它或许能活下来。第二只幼鸟选择从悬崖的另一面跳下，这一侧的撞击次数会大大减少，但存在更大的风险，幼鸟很容易迷失在悬崖下面的乱石之中。第3只幼鸟做足准备，完美起跳，但第4只却直接摔了下去。由于起步姿势没做好，它的头部朝下，同时身体离悬崖很近，这样很容易发生危险。相对而言，第3只幼鸟的姿势更好，它的下降速度明显比第4只慢了许多。腹部撞击岩石，大大提高了它存活的机会，但也无法避免继续翻滚。母亲只能跟着它一起下来，什么也做不了。终于它停了下来，还剩最后一只幼鸟。面对如此高的悬崖峭壁，它犹豫再三，还是跳了下去。有了前面几只幼鸟的经验，这一跳堪称完美。它伸展开自己的身体来控制自己的降落，这是能做到的最完美的下落了。但也不可避免地撞击峭壁。它不停地翻滚，他的父母在这里迎接他，终于停了下来。
或许有些晕头转向，但至少它活了下来。但第一只幼鸟却失去了生命。妈妈不停地呼唤其他的幼鸟，这只幼鸟的状态看起来很差，但最终它也响应了母亲的呼唤。还有2只幼鸟下落不明，但父母不能冒险寻找，因为他们必须在捕食者到来之前带着2只幸存者离开这里。又有1只幼鸟成功做到了。最终5只幼鸟中有3只活了下来，它们跟随父母去寻找食物。只有2天大的白颊黑雁幼鸟已经在生命中最大的挑战中存活了下来。在未来即使会遇到更多挑战，它们也能从容不迫地应对。